这是典型的有头无尾的面相啊，额头高隆饱满，但是下巴呢偏短一些啊。早年能得父母的助力，聪明，早运不错，但是呢，到晚年运势啊一般。面相五分看眉眼呢，眼袋单缝啊，而且呢眼梢吊啊，目的性非常强，眼这个眉尾也上扬，很有气势啊，很有气场的一个人呢、啊。但是呢，有一些啊偏这个以自我为中心呢、啊，有一些偏自负啊。并且呢，这个睫毛翘、眼袋单缝啊，这个到带桃花、烂桃花干扰，青年时期呢有一些情感方面的动荡。不过呢，进入中年啊，这个婚后呢，夫运足，财运旺啊，鼻头高隆，而且呢饱满，人中见沟啊，子嗣丰，这个唇呢带四方啊，双唇呢饱满莹润啊，而且桃花比较旺。口袋四方的人有口福啊，而且呢，这个上唇见棱角的人呢，有一些口齿伶俐啊，这个得理不饶人。到晚年呢，下巴稍短呢，这个晚年容易为众多子女操劳忙碌。